那我们现在欢迎乐天女孩的宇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宇轩。自己平常骑车吗？骑车。但我虽然现在有时候在骑重机。你有骑重机？有，我有重机驾照。厉害。是，但是像这种比较轻便型，因为你在都市里面停车是最重要的。对，停车要方便。你要怎么找停车位？那我觉得就是骑一般的，像这样子125，我就觉得比较好骑，找到停车位。而且重点是我刚刚一开始看它的型，我觉得它很不像125，你懂吗？就是它感觉我印象中的125会比较大台。然后女生在桥的时候就是挤不出去，可是那时候看她觉得好像100，没有，就没想到她是125。对，我觉得其实一般大家思考机车啊，可能都会以男生的观点来看，很少机车是真的以女性的观点，因为其实我们一般来说啊，其实真的。骑车的现在女生自主性越来越高，是不一定要男朋友在，没错，学生的时候不需要男朋友在，然后工作以后呢，可能也喜欢说自己我就骑着机车去工作。是的。那你自己来看啊，这台车如果说一般通勤的话，什么地方最吸引你？我觉得先从外观来讲，刚刚我们有讲到它就是长得蛮小巧的，对，但是它颜色很特别，就很吸引，就是我远远可以知道哦，这台极光银就是我的车，然后颜色很漂亮，没错。再来是它就是长得，你知道，因为女生就是喜欢这种比较有弧线型的、圆润型的车，圆润的感觉，就骑起来很优雅。但是像每个女生个性都不一样，有些人像比较冷酷一点、比较活泼一点，或者是比较率性一点，就有很多颜色可以做选择。所以我觉得这台其实是真的蛮适合时下的女性。对，我觉得啊，我觉得女生买车第一个会注意她的坐高。我把这台车先放下来，你跟帮大家示范一下。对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你直接上车的话，我跟你讲很 OK 的，因为我身高不高，我还不到160公分，但是我骑这台是完全很轻松。你们看，我不用怎么垫着脚尖，然后这样子移车超丑，不用，女生也可以很优雅。你看我直接就上了。对啊，然后再来是你刚刚还有讲到一个，就是它应该蛮轻的，对，试试看，前后推推看，对，哦好，前后推推看，是不是？对，你说这样吗？对，然后还有我觉得它那个架起它的中柱应该也，对，这个，其实女生很多来说啊，中柱立不起来，来大家我来示范一下，好轻哦，你会正确的驾车哎，真的好轻哦，天哪，而且你驾车的姿势是完全正确的。我是真的有在骑车的人，厉害，不是随便乱接采访的，好吗？对，所以这台真的还蛮推荐。另外啊，我觉得，因为我觉得女生出门东西可能会比较多哦。对，女生大包小包，还有化妆包，没错，一定要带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车厢空间。好，来看一下。而且不用钥匙就可以，免钥匙的方式启动。你觉得这样子的空间，你如果去工作的话，东西再放得下吗？放得下，因为这样子其实放安全帽，然后再放像我的大包包，然后再放一只折叠伞在里面，因为夏天很容易下雨什么的。这个容量很够。像我自己在看啊，它除了空间宽度是够的之外，它蛮深的，所以安全帽放下去，或是我们可以再放一些女生的一些你刚刚讲的化妆包、雨伞。或是包包直接下去都没问题。对，因为现在女生很流行小费包，带一个小费包之外，还要再带一个大提袋，它都可以放进去。那你有养宠物吗？我有养宠，我有养只猫。那你会平常会载着它，例如说可能去医院啊，或者去美容，就是去做健康检查的时候啊，或者是你说去美容的时候也会载着它。那你通常会把它放哪里？是把它放前面。对，其实刚刚我看介绍的时候，他有特别提到，因为一般我们可能会觉得说车子小，然后前面置物空间但也会缩小，可是他没有，他其实做了这个空间是大的。对，而且他不太会像有的时候我骑车会不小心撞到前面这个，膝盖会莫名其妙。那是因为你身高虽然不高，可是腿很长，就会有这个困扰。说得真好。对，所以这个你看，大家可以看这个空间，对，是很够的，真的很不错。另外啊，我想你有时候出去可能还是会载其他女生朋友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它的载
载人的空间也是蛮好的。是的，嗯、很棒。有没有推荐给这台车给大家？哎、欸，我真的很推哎、欸，就是不只是女生可以骑、嗯，我觉得如果像有些男生要是喜欢这种型，像我们刚刚已经有队友讨论说要买一台给爸爸。对对对，像爸爸就是你知道，可能爸爸的力量有时候没这么大，我觉得这台车也很适合。了解。所以不管女生，我觉得男生也可以考虑一下。好，谢谢乐天宇轩的分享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他。